郑船长、副船长两个人在请教。啊，现在啊，这个已经落伍了，现在都用刘志网。刘志网一抓的话，他们就说光光了。对。所以我们希望可以就是请您答应我们这个小小的心愿，然后让我们采访你的30分钟是我们完成这个研究的一大步，希望透过这个一大步能让我们研究能够完美的呈现一个完美的结局。然后以下是我们写给你的信，请看。前10年也没有出过，但是就是一直在下降，持续下降，如果也是持续的往下降，就是我们常看到的去标示那个翻车鱼的数量也是越来越少，一样，什么行业都一样。对，它的体型也是越标越小，所以这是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告诉我们这个鱼越来越少。我们是花莲县宜昌国小的学生，就是我们最近在做一个关于渔业的研究，然后为了了解更多东西，所以我们想要请就跟你们的总干事就是做一个采访。人类遇到的一次性的垃圾太多了，像塑胶袋啊、管啊，还有没有办法消化、没有办法分解的那些垃圾，其实像这个也不算是，但是那个可以再回收，那有一些它就没有办法回收，像这个很多没办法，这个又不用再坏掉。但是很多人都误解说这个垃圾是渔民制造的，错。是我们在岸上制造的垃圾，可能因为头大雨啊、台风啊，这些垃圾飘到海里，就是顺着河流飘到海里，然后垃圾就慢慢。